You can learn. It's not too late. Yeah, I'm 52. It's too late. It's not too 52. Late. Maybe if you guys take over the world, I'll have to learn. 52 is not bad. You still got like 50 more years to go. Yeah, my dad's 83. See? 84. He's still alive. Yeah, that's what I'm saying. You still have 50 years to go. You have enough time to learn language. If you practice every day, probably just take like a year. I bet in another year they'll have a box that you speak into and it'll convert your language to whatever language you want. What I'm saying is like, you're never too old to learn something. That's what I mean. You're right, you're right. That's what they say is to do crossword puzzles so you exercise your brain so you don't get Alzheimer's and shit when you get... For sure. Like, the other day, I know a guy, his parents, like, 96, like, something, years old, still alive. And the key is that they keep a job. They're still doing real estate business the whole time. That's keep them alive. Exactly. Around here, they retire when they're 60, 65, and sometimes they don't even last a year after they retire. And they right, exactly. That's exactly the same thing that he told me. He said he got a friend, like, retired around like 65 something, and he died like a year after. I think probably playing games is one of them, but you probably cannot make money during the game. But if you're doing business, unless you're good, unless you're really really good and play Fortnite. Oh, you're a streamer or what? No, no. That one kid who won, like... Come to our mark, come to our mark. You're what? What, you want? I stay together, guys. Luis, Luis, Luis. You got one with you. I saw you, I saw you. Oh, I saw you. I left. I got one. Is there? Okay. Yeah, yeah. There's one upstairs, right? I don't know. It is. I'm going to hit him. Hey, I'm going to hit him. Scott. Hey! Match is really fast. Let me give you a bullet. Right side. 换个房子，别过去！ 二三零五有一个大炮，我操！二楼，还有个跑路炮。哎呀，没掷进去，操！哎呦你妈！这雷炸了，我也醉了。两个人呢。
他妈第一个炸出来了，第二个他妈弹那个铁杠能弹回来，我服了，简直。啊，桑你就上了，你等我一下。哦，你没上，看错了，不好意思。也有啊，我在看着他。我就无资，我打不了。那要19发子弹了。来，过来，过来，我找你，找我，找我。来，过来，过来，三号过来，这边。我二号，我二号。他就被人揍了，他那边两队，过去忙吗？你喜欢？我就屋子25发子弹，连空容都没有，我都行，也可以继续搜。我操，跳不上去。早上，没看到人。这栋楼，这栋楼。一楼，一楼。人换子弹，一楼，一楼。换子弹。哎我操你妈！我操牛逼！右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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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讲英文的应该。拉拉拉拉拉！哎拉！操你妈！地上全是包。哎，谁扔了雷？哦，那是你。这个扔个雷，咱四个全死！操！哇，这里多少人在打架？这么多箱子。我就是他们听他们打完我才过来的。M24 地上。一波肥好吧。贼富这帮人，哪里富？我挺富的。我握把了没？我这边有头盔的没有？我这边有握把。大药的没有？214。王大爷，来别别挡我兄弟。哇，一波肥，怎么两队的尸体？那个尸体 ，M 四地上捡，啊，对，五六给我分点，一发没有。谁五六多过来点？给回40-50发。扔啊！可以。哎呦，别卡我一号！这逼把全填走了，操！刚才那个295打的是吧？280还在打。哇你妈的 ！Second floor cross。我去干他，等我一下。我看到了。操兄弟，你这人头抢的可以啊！我这抢吗兄弟？我打了好几枪的。放你个狗屁！我他妈的，我 SL 打两枪，就他妈差一枪，被你打了几枪，操！来了来了来了！哎呦呦呦！马上补啊！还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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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我他妈的，三号回来！我先拉他吧。在楼外，在楼外。拉不了，拉不了。拉拉拉拉！上来了，上来了，上来了。
我你妈，操你爹！拉他，先拉他，先拉他。你二导吧？我是二导呀。先拉他，二导。我能拉，能拉，先拉他，没事。哎，这老外贼鸡巴菜，烦得很。来拉我，拉我，拉我。行了，又死了一顿，又可以舔包了。对啊，我杀人就是直接补啊，不给他活的机会啊。有没有 M 四子弹？没了，很穷啊现在。操他妈的，这他妈真他妈刺激！我打了这么多伤害，就杀了一个人，贼他妈气。我他跳下来，我 M 二三没打中 ，DP 二八打了有两枪。那就来大炮，大炮地上。谁打天不知道。地上大炮捡着，来我那个拐角那个大炮，对，捡着。这 M 四屁股啊，拿 M 四的来找我，这还有六倍，贼富，我操！我四六八都有，要哪个？就是没有，这还没了。八给我六倍，让我过去。八六哥都丢了，八八给我来，八八八发发发，丢了已经。扔了，捡了捡了。哎呀，我你妈真刺激，这个 P 城真好玩。那个物流子弹多不多？备弹七十发。啊，可以。那个 M 四 P 给我大炮都有啊，这啥都有。这么多子弹的，备弹还有七十发。啊，你备弹很少吗？我现在165，你要不？可以了。哎，扛一个轰炸区吧，别他妈被炸死。我他妈已经二倒了，再倒我要挂了。我只要找个甲，我甲也烂的。村里还有人，必须有人，要不然不可能炸我们。我给耳机充个电，等一下。你说啥？我给耳机充个电，要不快没电了，没法打了就。你啥耳机啊？无线的。215，这打的是色素是挂吧？这是，砰砰砰砰的，完了，打完把他扔了一个了。你说有点卡，怎么的？车库没车？啊，你说怎么的？我说有人吗？有呀，210，外面。看不见，咱不让进去，要咱先进圈还怎么的？还是你们继续搜？进圈呗。想摸个二级头二级甲，全烂了。我这边好像没人搜，门全关着的。二级甲有了，缺头。这怕遇到个狗逼啊。那没办法呀。游戏老逼贼多，嗯，这还有盒子，好吧，没东西，缺垂直，缺补偿，啊，缺托塞板，要求太高了，不是，我就把我啊，那个垂直有了，我就把我要说一下，你要看的话给我来一个，你缺了我也缺了，刚好，这么巧的吗？好有缘，托塞板帮你捡一个，可以。还差补偿，啊不，补偿有了，差消音啊，啊托三板有了，刚捡到，舒服。差二级头，你这个要求不是一般的多。我这里有摩托车，你俩可以走，我可以苟进去，我也要多，在那个塔楼下边，二级头有了，舒服。
来差个消音好吧，就差一最后一个消音了。哇，消音这个，怎么你要的我都要。不是，我搜这么半天我都满配了，快。这有 SK 哦，不是，你就大炮算了。哎，我拿 SK 算了，没握把，操。不是大炮呀，大炮爽呀。大炮飘啊。我有个拇指，我有个拇指。哇，兄弟，你不要大炮，要 SKS， 你这什么操作？SKS 稳一点呐、啊，有握把的话后 SKS 三枪，你 S 啊不是 SLR 三枪，你 SKS 可能打他妈的，嗯，好几枪都不死。肯定首选大炮啊，补偿有了，拇指满配，我满配。拇指清醒握把要哪个？清醒。哎，不在我哎，你要不要补偿？那谁，二号，啊三号，你要吗？要，有了。我扔地上。我拿消焰吧，不是大那个大那个 SK 在旁边那个楼，你就拿大炮得了，真的，你这比较好用。来人了，来人了，来人了，太远了，打不了。走了。哎哎，七十，城里还有人，城里还有人。七十，先进圈吧，在田地里，在防区、啊，应该在那两栋楼。哎哎，后这里近点，六十那个食草堆后面，打呀，打一枪头了，漂亮，致死。妈的，四号又舔了个人头，操！这逼就专门舔人头的。我操！来，老哥，二级甲。你自己反应慢，怨我喽。不是，我就说你的运气贼好，操！每次被我们打残，然后你舔个人头。我上把就打了一个。你就打了一个。这个直接爆头，兄弟。可以。我进圈了啊。这直接秒，你还打身体？这里有，这里有啥？有消音。捡着兄弟。二号，你右手。145有人的那会儿，走那儿不靠谱。哎呀，那我来找你。Yes。你这边不是有两队的吗？他在打呀、啊，之前。你们就这么敢舔？轰炸区在这边，防区估计有人呢，那个七十防区。我操，补偿都不要了？消音在哪儿？没看到。我捡了。我捡了，哎，不是你，抢人头抢一个顶俩，他妈的，这个配件也抢挺凶啊，小伙子。圈说那边了，130方向，我得往那边走。这边那个独狼去哪了？不知道呀，可能苟起来了吧。我们三个人他不敢打。我前面有个凹槽，勾好凹壕沟啊，勾好我，哎，我操，我不知道怎么说了。走了我，扔吧，大碗。别扔了。你那玩意儿想扔去那个训练场扔。老阴逼不要打我，谢谢。我只是过路的。哇，舒服这个雷。盗号先死吗？他号被盗了，可以。他的名字叫盗号先死吗？哎，我就空投，不敢捡。来，你来帮我架枪，我去作死一波，好吧？人家早就舔了，开车过去。You never know。操，好吧。多快扩在我身上，捡了。有人要吗？就来呗，在我身上，在我身上。在地上，我就跟着过来捡就行了。进血镖，要不要烟？很多烟了我，我缺雷，我就俩雷，俩雷七烟，五烟俩雷，咱俩交易一波，来四号来，给你两个烟，给我雷，雷两个雷，快，毛线我俩雷七烟，我跟你，哦，那听错了，左边有摩托车，来四号你过来偷，给你换个颜色，防区，四号停，头扔出来。
进蓝色房子了。狗一波吧，右边还有人呢，右边还有防区呢。来，等他收完出来。他看到你们？没有。就一个是吧？对啊。这妈，右边还有防区啊！我就担心那个杜狼。那我去右边。哎呦，红色房子也有人了。标个点。点上这个红色这个。二号点是吧 ？OK。两个是吧？刚刚在一楼，一楼。嗯？咋上来？有什么鬼啊？你是一起的？不知道。那开车停到后面去。绕了一圈。看懂？不明白。看都怎么说吧。你是说红楼有一个是他吗？还是他有一个蓝色楼后面有一个？蓝色楼知道。就两栋房子，一个房子来一个。啊，两个人是吧 ？OK， 假车库对，一个房子一个。那开车搞得不神经兮兮的。那两个就不好打呀，一个的话可以猛他。脚底下有部车，怪不得。我绕一下。他要走。我这底下有辆车。摩托车走了，红楼还在吗？你不是说两个人吗？对啊，你别自己摸呀，等他出来。对，兄弟别接，别进了吧，等他出来。不会就是同一个人吧？没那么巧吧？我操！可以啊，兄弟，都能死了。妈的单发呀，他幸亏没看见我。在打哪个啊？他打这个狗，一个狗。三级甲枪屁股都有。打了个单身狗啊。别这么说嘛，我也是。我也是。单身狗怎么了？找个对象你也养不动了现在。操，可以。说明兄弟要求太高。哎，没没没。有没有房？问你有没有车，问你有没有房，问你的家里存着有几张。有一首歌叫没有车没有房，可以了解一下。我说那是不是个是啥？那刚穿过去好快，那是不是？找我脸上，我看错了，摩托车左边那个山上那个岗楼，我不知道有没有人啊。我怕哟。哎，他打起来了，他跟那个房子打起来了。我看一眼。位置贼差。140有个车。哪边？140有事后有一个吉普车。房区刚才跟别人打。点上，他进房子，进房子了，一楼。哪个房？左右。右右右，炸雷吗？他没听到我。不是，你就炸了，你这就。二楼。死！哎，炸倒！哎，再继续炸，继续炸，不是只死好像。死了，再扔雷。他扔雷，我扔的，我扔的。好像还有，啊，没有，没有，死了。先别动。有人。很多
往我这楼里二楼对过来。你等一下，有人吗？刚才你们进屋的时候有个，有点像。操！你浪费我一个雷，能还我一个雷不？抠！哼，你他妈骗我一个雷，还不给我还个雷，你好意思不？哎，操！不让进去啊！我操！别得走了。下面有雷吗？有啊，两个还有。我来了。哇，贼富好吧？他们很肥啊，捡完空投啊，三级都三级甲。看到了。虽然是烂的。可以了。我再打一个。尴尬。13秒，13秒。还有8个人呢。我撤了，不开车了吧？不开了就。哎呦，你妈在上面呀，这安全区。对啊，走呗。哎呦，先往左边岗楼没人好吧？没人要有人走。还有6个，他们俩大锅了都不用浪费，能吃鸡就不错了，还砸锅呢。我是大菠萝啊！哦，我听你说个砸锅，慢铁吗？解放多？哎，这帮人打的好凶，3队应该是。嗯，3个，还有5个人。3队，我进圈了，我趴着，在背部看不见，让他们先打。我看到人了。哇，这，啊，是死人，被打死，刚被打死。牛皮，还有4个，我不知道是不是满编，应该不是，位置离得很远。不用急了，不用急了。哎呦，你妈妈！我标个点啊，这个位置是个背坡、反坡，它是安全区，我们这把凉了。他们在圈内，我操！那个55有人，55上面有人，然后我标点的位置背坡有人，背坡就一个独狼，一个 M4。打起来了，等他们先打。不是啊，不像是打的，故意丢的。啊，炸我们是吧 ？OK。没看见人。标点那里有2个。他看到你了没？我看到另外一个。他看到我了。那凉了呀。他在圈外啊。可以，能补吗？补一个再说。不补。不，我能打。补不了，反斜。那拉起来了。他在圈，他在圈外。那就是你那边2个，我面前2个。我找你吧。4号来。哎，去拿他了。烟里是吧 ？OK。那个2号点那个厕所可能有人的。哎，你妈！我刚说完，他打我。看到了，跑了那个人。拉不起来了。先搞定这边这个，最后打厕所。死。好嘞，就剩下厕所那个，2个还有。对。3打2，别站一个房子，看到厕所后面出来了，打他。石头后面，我去炸他。看到了。不是石头后面，兄弟。我没雷了。没了。别炸了，别炸了，就在石头后面。等他一下。哎，他妈的，左边树后有一个，有个大狙。在那个斜坡，一个小小白头，我操你奶奶！我封烟往右，85树后，
两枪，最后一枪，死，最后一个，最后一个，不急不急，等我封烟，等我封烟，三号别急，兄弟，别急啊，都在石头后面，就一个了，哎呦我操！他是干嘛、啊？那么牛逼啊！啊，有兄弟，你咋逼啊？你都是过去引炮火、啊。我没雷了，刚才。五杀可以。这波鸡吃的很舒服。好，杀几个啊？435伤害还行，很舒服，连吃两把鸡非常舒服。来继续，来，这是谁啊？你朋友吗？